这个衣服它就是歪的，就是歪着的。那我在想，要不要开个双倍开？要不要开个双倍开？欢迎亮哥，晚上好。Got me so impatient as if we can't find the plot. Baby, let's get lost. I'ma slip off my dress. 叫什么来着？衬衣。对称才是美，对称，对称这样穿吗？这样穿会有点不好看。它就是一个露一个肩膀的。And don't be worried about the neighbors if we get too low. 一边肩膀的，yours, just own it. You know you want it. 但是我扣子好像扣多了，有点扯不下。欢迎新进来的哥哥，大家晚上好。哇，路飞变成钻粉战神了呀！牛皮啊！嗯。欢迎雅千哥哥，扣了不少。我说我扣多了，扣多了，就是这样，心机的一个穿法。
谢谢三四一哥哥的荧光棒，是啥？欢迎 sorry 好不好？再少怕是不行吧？不知道啊，不知道能不能再少哎。看看别的主播穿的怎么样最近？我感觉。反正我穿的挺多的。毕竟还穿长袖。What you know about rolling down in the deep when your brain goes numb, you can call that mental freeze. 欢迎五月天，晚上好。最近怎么样啊？What you know about rolling down in the deep when your brain goes numb, you can call that mental freeze. When these people talk too much, put that shit in slow motion, yeah. 欢迎小明一号，晚上好。She said that I'm cool. I'm like, yeah, that's true. I believe in God. Don't believe in THOT. She keep playing me dumb. 哎，我身上不能擦东西，我好黑啊。飞机哥想我了，有多想啊？有多想啊？感觉我直播间没让人想我。就随便我播与不播都行，播也行，不播也行。绝对没有人想我。很想很想，真的吗？欢迎泽哥。真的会有人很想我吗？哎，What you know about rolling down in the deep when your brain goes numb, you can call that mental freeze. When these people talk too much, put that shit in slow motion, yeah. I feel like an astronaut in the ocean, ay. What you know about rolling down in the deep when your brain goes numb, you can call that mental freeze. When these people talk too much, put that shit in slow motion, yeah. I feel like an astronaut in the ocean.那今天就多陪一陪吧，多陪陪米柚吧，真想他。欢迎南白哥哥。欢迎微小哥。因为弄了新的群呀，我有新的了呀。感觉这首歌自己都被洗脑了。这是那一颗香水搭配夜的美，让我成功陷入心动的氛围。长长的腿，一尺八的腰围，此刻的我只想亲吻你的嘴。拿来吧你，嗯。嘿嘿嘿，你是我的宝贝。我这个麦克风怎么有的时候感觉有点不收音啊，有点听不到我的声音啊。谢谢南白哥的荧光棒，放高一点啊，听到我的声音啊。那晚上好，晚上好。M 是准备，这是一群小姐姐把我包围，一人喝一杯，那还能不醉？还有一句，欢迎 L 七哥哥。嘿嘿咿呀嘿，我好像是有点醉了，还是单身狗都碎了，走到哪里都是成双结对了。欢迎爱你没毛病，欢迎是贝贝。右边是哪一位？晚上好。问我要不要再来一瓶黑桃 A？你是我的宝贝。拿来吧你，嗯。嘿嘿嘿，你是我的宝贝，想你的滋味，隐隐作祟，宝贝宝贝。欢迎 EM 哥哥。这是你最爱的黑桃 A。欢迎顾叔哥。有没有感觉我今天的妆化得很淡？我们干一杯，这是你
欢迎开始你的表演。再来一杯吧。欢迎妍妍爱好好，欢迎没谈过恋爱的射手，晚上好。感觉我今天是冒着生命危险在直播。欢迎成功与结果。哎，这个是泫雅的新歌吗？欢迎时光取名叫遗忘。哎，现在跳舞严不严啊？现在跳舞严不严啊？欢迎下雪到星空。我们家有人在吗？有没有哥哥在啊？我要不要给大家跳整个开场舞呢？嗯，要不要整一个开场舞？这演不演？欢迎完全没钱，晚上好。Поколение мужчин, выращенных женщинами, поможет ли другая женщина в решении наших проблем?啊、好像不严，真的吗？真的吗？我只有五分，你们别骗我啊！我跳没了，我去公益了，我没有分嘞。真的不严吗？人家都穿这么多，人家都穿大卫衣。在这炎热的夏天，哎，舞蹈去哪里了？我怎么找不到舞蹈区了？欢迎下雨的天空，晚上好。我感觉我不太会用电脑看直播。我有没有高清美女啊？感觉大家都在跳舞，这个时候哎，都在跳舞哎。
扮成歌了，但是穿的确实挺多的。欢迎明池风，晚上好。起源哥晚上好，改了一个标题，审核通知过了。哎，免费升级，差点把我电脑给点关机了。欢哥不帅但很坏，书生哥。欢迎长得太帅没办法。Look at me,
호기심을 자극하지 Look at them 알아챌 수 없는 거리 Baby don't panic I'm bombing party 샷 올라가리 딱 좋은 타이밍 이건 비밀이야 shit 우리만의 hot bombing party 널 끌어당김 억정이 내게 뺏겨버리는지 몽롱한 기분이 좋은 tonight 색다른 세계로 이끌어 와 Follow me 감는 게 illusion 한 입에 삼켜 널 delicious 아찔한 미끼로 hook up 관심을 먹고 고른 게 Follow me 감는 게 illusion 빨리 시작 끄고 와 When you're busy, 내겐 그저 bitch 아이야 도깨비볼 너를 놀려부 예상 못한 순간 등장하지 불쑥 처음 보는 스타일 뭐 모른 타이밍 너의 약점에 다 hit it's so funny 한밤의 party 널 끌어당김 알아도 막을 수 없는 반지 낯선 이 기분이 묘한 tonight 감춰둔 본능을 이끄는 light Follow me, come and get illusion. 한 입에 삼켜 널 delicious. 아찔한 미 아, 刚开播。관심을 먹고 growing up. 开了半个小时了。开了有半个小时了。主要是几天没播了，没有人嘞。欢迎饭圈哥。跑出去玩，没有玩，去哪里玩？就在家里面待着，没出去玩。나조차기억이안나어느새좋아하던데 baby 처음엔겁이나서밀어내기만하나조심스레다가와준너아픈상처까지품에안아주는너를사랑할수밖에谢谢三四一哥哥的办卡，谢谢。谢谢的办卡，欢迎君王哥哥。我就是单纯的不想直播，没出去玩，单纯的不想播。然后昨天想播，身上过敏了，去了趟医院。欢迎不是个主动的，欢迎哥哥。为什么我的标题都通过了审核啊？想改个标题，我都换了两个，都通不过哎。
欢迎冬月风啊，再试一个，实在不行我就不换了。欢迎一峰哥，欢迎二次，跳个舞吧，等我的标题通过了我就跳个舞。想要我吗？就来找我吧，这个通不过的吧，通不过的。我刚刚改了，就怎样才能拿下你都不行哎，感觉就是得很正经的那种，不能有一点的字面意思都不行。欢迎勾勒哥哥，晚上好。我这个应该行的，他审核了老半天了，应该就行。欢迎乱世哥哥，我觉得这首歌最近蛮火的，可以用这个音乐跳哎。嗯，标题蛮严的，不像别的地方标题还好，这标题蛮严的。欢迎冰无邪，晚上好。欢迎苏苏和西木啊。啊，我有好几天没跳舞了，我还会跳舞吗？还会吗？啊，好了，通过了，就这样吧。那我跳呗，我这不是在准备起来跳吗？欢迎来自虚空的情书啊。这起来瞎跳一会儿，我没分了，瞎跳一会儿。
forget about it. Got you running in circles, I know. Get your paws off my Dolce cologne. Off my throne, cause you know you want. Walk away and forget about it. Falling in my dance, full of lights, full of breath. Take the muzzle from the heads. I'm a sucker for revenge. I see you falling.오직 너만이 흔들어 날 내 깊은 노래를 불러 날 너만을 유혹
beginning. 4:30. Brave sound and hella business. Now we together. 我刚刚火胸也掉了。他想把我带回家，老是他一个人。哥是这样的。我们还跳个什么？好热呀！我的天，谢谢豆茶哥的荧光棒，欢迎豆茶哥。好热呀！我跳舞跳的我好热啊！我也想脱衣服，真的好热啊！太热了。但是我也脱不了，我的麦克风声音很小吗？哦，稍微音乐声音小一点，可是我音乐声音小一点，我又听不见了，我自己又听不见了。咱们跳一个动感一点的好吗？谢谢幽默的关注。大家喜欢米优的可以把关注点点。哎哎，你是我的宝贝，想你的滋味隐隐作祟。宝贝宝贝，哇，谢谢我们豆茶哥的飞机。谢谢豆茶哥的钻粉飞机，谢谢。谢谢我们豆茶哥，贴贴，这是哪一颗香水？谢谢豆茶哥哥，让我成功陷入心动。谢谢。长长的腿，恭喜我们豆茶哥升到16级裁判。现在声音能听到吧？能听到吧？豆茶哥给我刷了一个飞机，我越来越热了，我越来越热了，好想吐啊！今天这么开心吗？开心呀，开心呀！看你们都来看我了，我当然开心了。虽然我脸上过敏，看长得东西，但是你们来看我，我还是挺开心的。灯光到位，关注。豆茶哥看不看舞蹈呀？豆茶哥，要不给你再跳一个。那还能不醉？还有一句口号叫嘿。那太好了。我好像是有点醉了。对啊，我就喜欢我直播间有人的时候就开的。我左边是宝贝，右边是哪一位？我是拿钱来，我还不要死，真的假的？真的假的？我魅力有这么大？我的魅力有这么大？你怕会粉身碎骨啊？会。豆茶哥身体特别好的，我觉得粉身碎骨的是他们。那我们跳个慢一点的，你们想看什么？雕虫小技竟敢班门弄斧，大威天龙，大龙法咒。啊，你怕对象发现就完了？这样的吗？找一下音乐，我之前那个大威天龙的音乐呢？雕虫小技竟敢班门弄斧，大威天龙，大罗法咒。
到最后还在这儿，根本没把我放在眼里。果然马马虎。好的好的好的，不跳了不跳了不跳了，咱们不跳了吧。我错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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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超管，对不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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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都是他们逼我的，都是他们逼我的，我错了，我不跳了，我这就坐下，我这就坐下。嗯，超管提醒的很到位，你们不能就是骂超管，你们不能骂超管。嗯，不能骂超管，咱们要尊重超管，知道吗？尊重尊重，我们错了我们就改正。我们先休息一下吧，先休息一下。我真的很怕超管扣我的分，我没有分了，我就扣了，我就要休息了。可惜，我不想休息了，真的，我真的不想休息了。
我要好好的，就是每天准时出现在大家的眼前。哎，我今天穿这一身真的就很性感吗？有吗？有很性感吗？豆茶哥，你觉得很性感吗？我要粉身碎骨了，是我穿的太性感了吗？我真的觉得还好啊，我真的觉得还好。我有多顶，可是我在直播间跳的舞真的就怎么说呢，就很收敛，很收敛，非常收敛。是人不是衣服。哎，看不见白鹅顶，真的假的？原来我魅力这么大。哎呀，我遥控器就是又没电了，摇不动了。我的身材，你们不是老说我身，说我就是胸不够大，屁股不够翘吗？你们不是老这么说我吗？今天怎么这么讨好我呀？啊！完了，我摇不动了，忘记买那个遥控器。那个遥控器的电池了，接个多人线，若隐若现最为致命。Hello Hello， 真的吗 ？Hello Hello Hello， 呆呆的牌子都快掉完了，那猪猪的牌子怎么没掉？欢迎韩菲菲，有新的吗？有啊有啊，死大哥，有的。猪猪的牌子怎么这么高？现在好像又好了。完了，这个情境是在放录像吗？向哥不说话，憨憨不说话，可能他们已经怎么进、啊、一个钻粉，哥哥，你开个钻粉或者火箭都可以。好久没去了，是啊，豆茶哥，我们都很想你。没电了吗？对，好像没电了，真的没有电了，要去买一个那个电池就好了。他好像应该是没电了，真没电了。手动摇一下吧。不会跳的，他的比较懈怠一点。手动摇一下。Hello， 下午餐。我点个外卖吧，这是几号呀？他好像真的一点都使用不了了。得不到有人在骚动了。那这么说，下度有缘人。那这么说，我要矜持一点是吗？你是不是？是是成为你们得不到的女人，你是不是八零后的？你是不是油都加不起了？我现在上班都十一路车了，十一路车是欢迎一个轮回的对视，开十一路车了你，这个一天厉害了，我的哥啊！我好热啊！我感觉这个天跳舞真的，我全身都在出汗，特别是我感觉我的大腿特别容易出汗。我猜这么准，真的是八零后呀！我的大腿没有让你自言自语，坐在这上面感觉，只裤子都要被我坐湿了。你们有在这么热的天气运动吗？最近八五，欢迎重游客。八五八零，哎呀，今晚是在上组局啊？怎么感觉好久没看到你、啊？别说了，就我了。每次要拉你，你都在连麦。没有没有，我真的是这样子，不论是没有见，不论是我只有昨晚没见跳舞还是没有见到你了，还是平常出趟门开局了见面。人家就是头上冒汗，头被头，我感觉我是下半身先冒汗，前大气了，不辛苦，一点都不辛苦，是我的荣幸。你说谁？这里是我的。对，我们现在是钻粉区，我们没有摁在条子上，一个钻粉了，不是飞机了。偏爱哥上个房管，钻粉就有了。哇，开局了已经。感谢偏爱哥的群没了，没打上去吗？没有没有。多久了？欢迎大叔。偏爱哥心疼我，我上一把惩罚写在这里，他说他给我送了个游乐园，他说辛苦了，要开个钻粉、哦、辛苦，我这边也可以写的。哦，才弄的群啊，豆茶哥，才弄的。不过有一说一，我写的还挺好看的。
才弄好的。想不想纹身？两天没见，想死你了。啊、真的吗？有没有谁方便？这样显得我一直笑很尴尬。欢迎以为哥哥，谢谢你放歌，我就听不到你们说话、啊。那我来哦，不对，对我放也听不到。大气没有哥哥让我坐着，好好坐一下的。冲冲我们的，谢谢我们的小鸭子。哦，开局了，橙子呢？夏度，那你看夏夏这个脸画的跟脖子两个色号。我们干嘛呀？橙子不是是光灯光打的原因，我脸画的都不白。我们过我就差一个隔离的，我们就扭腰好了。啊，我们现在是弄新的了，弄新的了。向阳哥用舌头点了一下礼物，表示双手有点忙，哎、然后再打了几个字，尊严票。想橙子，这个我弄新的了，你们可以就是，我怎么记得好像这个是抽奖重新刷？谢谢小萌哥的办卡。现在有人在。哎，小萌哥的办卡，是我记错了吗？优雅树迪乐不是抽奖礼物吗？有没有谁方便放？我一放歌，我听不到你们说话了就。欢迎牛哥不说话。我放歌会有没事扭腰对吧？我给你们放。谢谢陈姐姐。我真的，我刚坐下。谁让我坐着呢？来了，哎呀。三十如能，四十如火的情况下，都喜欢阿乔丹吗？那你们觉得女生多少岁你们能接受？超过三十五是不是就不喜欢了？美颜一开永远十八是吗？那你去能看不？你们不想看新的吗？你去让三十五岁的开了美颜跟十八岁妹子开了美颜，那能比吗？完全比不了。死蛋哥的钻石粉丝、啊，为了证明我没有肉，再用舌头一下打一段超长超长的话，我靠，你这个舌头可以啊啊！谢谢我们死蛋哥，开了，好，我给你发、哦。你这个舌头好快啊！谢谢没事。谢谢死蛋哥的钻粉，谢谢贴贴，我给你发哦，以前都能看不了，你们要是喜欢的话我可以传进去啊。为什么喜欢单曹操？真的这口活太厉害了，打得挺快的。传上去都可以的。哎，我们被追上了，欢迎天青哥，冲吧重游哥，冲吧。苍苍这么顶的吗？对啊，他一直都很顶。居然有哥哥说我顶吗？教我。居然有哥哥说我顶吗？我赢了呀。欢迎新来的朋友，我给你发了，大哥，我给你发了哦。等一下，他们听到。赢了呀，我赢了，我一会儿跟你们说为什么我赢了哈。你这话问的，自己喜欢的永远不在乎年龄，真的吗？四十岁的少妇能接受吗？啊，男人哥，给晨晨开一个钻粉吗？我露肩膀，我有点冷，我要穿个衣服。我露肩膀可以吧？我没有双飞，我这样子应该行吧？那我肩膀都不能露了，我好热啊！噔噔噔噔，我这样非常的热。小橙子身材好，哎，你可以给我点个关注吗？加油，好的，我给你通过。谢谢哥哥，喜欢可以点关注。这边网络有点慢，发现我站起来眼睛是瞎的。你备注一下，我一会儿跟你们说为什么我输了下赢了，好吧？哦，看到了，看到了。等等，让我来解谜行吗？这边太卡了。欢迎世界，不需要。藏了哪句话？哎呀！哎呀，扭不动了呀！你没有把豆豆炒了。我也扭不动了，有没有人？不是都说吃饭睡觉打豆豆吗？为什么大家被豆豆打？刚刚那一把，
不是应该吃饭睡觉打豆豆吗？为什么我们被豆豆打了？真的是。男的点赞，咱们是不是可以去？艾伦肯定把持不住。谢谢豆姐，那我们休息。我都变姐了，现在没有，我刚跟他们打赌。你不姐，谁是姐了？现在真的，我刚打赌嘛。放开我，我还能白。好，放开你，一发入魂。谢谢我夏阳哥。我唱歌一发入魂，啊！求求了！零分的三只下，咱们有没有人来点尊严？我等一下，把那个要是抽个一千的就好了。就我零分了，我们没有人来点尊严分吗？谢谢我向阳哥，欢迎不知道是谁，晚上好。冻鱼，你什么意思？一百的都不出。我还以为我卡了，刚刚是橙子放的歌。哦，是我是我闭麦了，刚刚忘记了。欢迎好事坏事。我不闭麦了。欢迎罗辑。继续电吧。欢迎我们奇阳男人哥哥，欢迎我们男人哥。欢迎可乐。欢迎农夫酸浅又整齐。你算得很准的是吧？农夫还好刚刚没有说什么。哇，谢谢。哇，打豆豆，谢谢我们罗西哥看到的赞粉，谢谢。欢迎青阳哥，喜爱的魔力圈。大气，谢谢我们罗西哥的钻石粉丝。不会也是？我们家要是出个五千的就好了，还没有出过那个五千的呢。谢谢我们罗西哥，罗西哥大气，我给你发哦，谢谢我们。从来都没有。冲冲冲啊！早知道我开了，可以啊。我今天把那个双倍卡打开了。西瓜可以再来几张卡？我给你发在你的微信了，罗七哥。欢迎丢丢怪。是多久前的？一三五八。大气大气！欢迎装相哥。曾经一个月到了63级。噔噔噔噔，中型星。好好，是中型星。加一下吧。嗯。欢迎娱乐，嗯，无聊就退了。夜空中那个最亮的星，这是刚回来的。另类风格，欢迎另类风格。不能抓我，不给一星呀。我们今天四星都还没过哎。哎，我们第一页，第一页，我们可有没有哥哥吻一下的？好，说说这个办卡。谢启子的办卡，谢启子的星星星。真的吗？啊？还有四人已经放了半年了，地方欢迎四四，欢迎海风叫我呀！我七哥，你的嘴总是那么甜，这里面还有鱼翅呢。那你现在也可以给我，为什么？你说有多少？哎，我怎么突然最后了呀？有多少女人就是有没有带在你的甜言蜜语下？你怕我当第一名吗？欢迎冲冲。欢迎花季哥，他喜欢听格调哥，欢迎格调哥，谢谢格调哥，谢谢小度哥的么么哒，谢谢小度哥，可以再来两块钱，没有怕，哎呀，正好，哎呀，我们第一了，哇，没有一个，谢谢小度哥，今天周集了呀，哎，要是我天天这么被你夸的话，我就败了，小度哥是正好帮我过一星的吗？怎么饿了？意思等一下开局，我拿第一了，那就这个意思吗？哇，谢谢小豆哥的三个飞机，四个飞机，哇，谢谢哥哥啊！欢迎南秋十九，谢谢哥哥，我干嘛？把我三星的我们什么惩罚呀？那就罚大家，罚大家挂个弹幕吧。小豆哥上早呢，挂个。
还有八十，我们还没拍 PK 条呢，你上早啦！哎呀，你上早了，挂啥挂啥？这首歌好听。挂一个，欧气都去米优家吧。完了，欧气都去别人家了，向阳哥。嗯，我希望我们谢谢向今天也他们吸不走我们的欧气的。你知道吗？我刚刚惩罚不是说欧气都去米优家，我打了一个向阳出来。给你们发红包还是就送完就行了？哎呀，无聊啊，都行，无聊可以玩玩的嘛，肯定要发红包。大那给你们发红包吧。大成去你那里了。发哪个群呀、啊？贵妇有没有人、啊？有没有人不在贵妇群？有没有人不在大口吃的？欢迎江梦哥哥。没有人不在大口吃是吗？那就发大口吃都在发米哦，反正说话就都在。发哪个群？大口吃，大口吃，大口吃。玩什么？我们玩踩单车吧。欢迎我音乐哥。开局怎么这么快啊？你送的豆豆家太猛了。我怕我这过程可能猛一点，最好还是被罚呀。上早了，醉眼飘，一发入魂。哎呀，我以为你会抽一发。谢谢我向阳哥。罗达，你猜一下。我还是鸭子，我的妈呀，我声音都不敢压。谢谢你光棒。小青蛙，你是不是对鸭子有点误解？比心哟，我跟你比心，你喜欢什么心？奶心、肚子心、臀心、肥心。我知道有一次比了个奶心，我好笨。你是不是捏了？你是不是捏了？我没有，我就比了个奶心。你肯定捏了，不用说。要这样子。左心怎么比？玲玲生病，这不叫生病。对呀、啊，是有个水。小心怎么比？你喜欢胸大的吗？这样子。欢迎空空。Yes。我知道。我这衣服太宽松了，看不出来。你知道吗？我们不能露脚的，直播间露脚会扣分的。我们来五首好吗？好奇怪，为什么露脚都会扣分啊？想不通。那还有吗？有啊。脚是脚，又不像是勾，对不对？又不是。拍一个钻粉就有了，贝贝哥。为什么露脚会扣分呢？脚又不是敏感的部位，对不对？我们有没有再来一个飞机把豆豆抄了的呀？欢迎来抄。欢迎幸运草。谁有玩的撞粉联赛？你家有没有火箭啊？打的笑杜哥喜欢胖的吗？对呀、啊，他没有分组，是大乱斗还是？八十多斤才瘦的，欢迎谢谢七月的花花，欢
欢迎新进来的哥哥，欢迎青团。又能刮我一百亿，我跟你说，一百亿有点胖的。我拉的巨最后一百亿。欢迎来到英雄联盟。我之前104斤。欢迎我们的司机哥，司机哥来了。欢迎司机哥哥，司机哥今天晚上还抽不？欢迎来到组安冠军杯，这哪里像睡衣？蒙多觉得你是哎，我那你帮我破个蛋都就嘎了。欢迎新字，这就是组安人打招呼吗？我也是要屁股屁股。你们家有没有哥哥冲冲的？哎，我干嘛了呀，超管？啊，超管扣你啊！我没有破洞啊，我穿的普通丝袜呀。太烂了呀，可怜的苍狼。你穿丝袜了吗？我怎么没发现？整改了，我靠！今天这么严吗？我好怕呀！哇，谢谢虫友哥的赞助。谢谢我们虫友哥的钻石粉丝，谢谢我们虫友哥哥，是不是可以休息了？谢谢黑了黑了，没有，他是被超谢谢虫友哥的钻粉，我感觉他也没有啥呀。天天我们虫友哥穿个大气，我给你发哦，你钱都存下好。表哥什么时候来？欢迎好，谢谢谢谢我欢迎无耻的我们。虫虫哥怎么又不说话呀？虫虫哥，虫虫哥吃完饭。虫友哥，你想看我就去穿。嗯，欢迎室友哥哥，看我今天咱们不能哥哥不能跳舞了哎，集齐一对 A 要不起。欢迎小迪家，等我下播的时候就更新群吧，待了一晚上也。留点力气更新群吧，你说现在直播间也跳不了。欢迎亮哥，叹什么气啊亮？为什么叹气？虫友哥是退出我直播间了吗？欢迎小生哥，欢迎金龙哥，欢迎范小西。欢迎优酷哥，欢迎豆茶哥哥。是来破，是来那个，就是今天晚上是来给我带来，因为我工作嘛。这是几号的？这是挺懒的，养活孩子。孩子都饿哭了。亮亮，晚上好，哥。孩子都饿哭了。接下来三天，我可能只能晚上来一会儿了。没事，我只晚上直播，白天我不直播。要开会去了吗？明天开始去吧，亮灯了，然后也明天去开会吧。要去远地方开吗？是不是我这个按键坏了？欢迎子林哥，欢迎爱的就是你。我靠，要去很远的地方吗？明天就要出发，跟我走吧。天亮就出发，欢迎弟哥，欢迎大妈在那呀呐喊，当当当，但今天不要太晚了哦，不出意外应该是年初三了。为什么这样说呢？三三应该不会信号不好吧？欢迎好事坏事。都是罗曼蒂克，罗曼蒂克的爱情，谢谢双闪哥的关注。白天不能看直播了，白天不能看玩小贝了。谢谢荧光棒是啥？好了，只有我晚上直播，只能看我了。欢迎听风哥。
欢迎娜不辣。哎呀，嗯，欢迎一风道长。我操，我们家空中缆车叉五。好了好了，春阳哥，退欧了吗？十块钱叉五。哇，缆车真的好强啊！我靠，你家有没有给我打一个五个车？暴击对，我那截个图，哎呦，笑死我了。你的图怎么办？把它亮一边吧。办法，有我一半。此时此刻，有我就好了。那我这这么勤快也没用。小菜哥哥。那你多少？有晨晨就好了。欢迎习惯。今天下午的空中缆车就很白，你看怎么说呀，姐妹们？真的很白，十块钱中五个。散了吧，散了吧，晚点玩吧，姐妹们。好好好好，拜拜，不局了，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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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欢迎海南之星，晚上好。哎，怎么又？怎么 PK 结束了又开始摇得动了呀？那么奇怪 ，PK 结束就可以了。欢迎暧昧成伤，晚上好。欢迎低调我小林哥哥。跳舞吗？我刚跳了，刚跳了，然后提醒两次了。我今天可能跳不了了，我要跳的话可能要穿很多那种，不敢跳了，我有点不敢跳了，再跳我要公益了。欢迎张十一，我怕，我害怕，怎么办？特别害怕。我在群里面给你们跳好不好？下播给大家更新好不好？欢迎用户哥。感觉我就是这样子，有点像貔貅对 A。小心点，嗯，好呢，好呢。我早知道我挂机两分了，前两天休息的时候忘记挂机了，然后就没有养分，不然今天可能六分。没有养分，现在是不是也很多人公益啊？动不动就公益了呀。欢迎刘峰爱天下，不到主播。是的，那是又延起来了吗？这么说的话，那又是延起来了。哎，我出太多汗了。啊，热舞频道一个女主播被扣三分，热舞频道还会被扣分吗？没有之前那么可怕，我感觉好像有点差不多哎。热舞频道不是应该不会扣分吗？会提醒吗？哎呦，不能升 V， 我还是扯上去吧。我只是想证明自己不是个对 A， 但我还是不能漏啊。欢迎路边一棵树。还好就是咱们有基础，就是说有一波老粉拉高一点，我这样行吧，就是说这样还是连着扣。我之前也被扣过一次，但是那是其实可以申诉的，可以申诉的，不然真的就大冤种了。我真有一次直接被扣两分，扣了三分了。你要是五分的话，扣三分，那不是两分了吗？这还怎么播啊？这是那一颗香水搭配夜，欢迎对待哥。成功陷入心动的氛围，长长的腿一直。我都是一哭二闹三上吊，
跟公司一哭按到三上吊，然后再跟超管一哭按到三上吊，加回来的分。欢迎虎哥，但仅有只有那么一次。我都好久没有参加活动了，连活动都没有参加。欢迎念哥，10:30了吗？哎，那还是怎么说呢？还是多聊聊天比较好。欢迎无言哥。欢迎海边哥哥。欢迎自律上瘾。哎，有没有觉得我真的是感觉直播没有这么勤快了？谢谢荧光棒，谢谢。欢迎泽哥。去年个麦好，今年把麦吧。Hello， 你好，我们玩什么？啊，别弄得好难受。我们玩，你说吧，你说。玩个钻石馆吧。好呀，行。好严啊！刚才有个女主播，扭腰给她扭没了。啊！好，刚刚跟她连麦。啊，我好害怕呀！我怕我被攻击了。我怕我今天被攻击了。我今天都不敢动了。我今天不动了。我今天扣了四分。被扣了四分。啊。那你多少分啊？我本来有11分的，现在只剩6分了。天哪！我要是被扣这么多分的话，我可能直接被踢下播了。怎么扣四分还能？我可不知道，好可怕呀！谢谢用户的关注。说到我都要把我的衣服再踢一踢，再踢一踢了，太可怕了。欢迎小学生，我可不想我一回来然后就被迫休息。那你是干嘛被扣了四分？我跳舞啊。你也跳舞啊？嗯。欢迎乐邦哥哥。没有哥开个局吗？现在舞蹈主播太难了，太难了。你说不跳又没人跳了，要被扣分。欢迎沉默苏苏那主播。为什么颜值主播不跳舞都不难啊？谢谢我们足够的2张半卡。哎，我也想知道为什么人家不用跳舞。对，为什么不用跳舞？颜值主播还有很多大哥。是的，是的，我很好奇呀、啊，为什么舞蹈区一不跳舞就没人？欢迎 KK 回。欢迎虎哥，土狗哥，你在干嘛呀？还在看？欢迎杰先生，晚上好。有没有好哥给我破个蛋啊？欢迎斯洛特，破个蛋的。欢迎还奢望是你。欢迎001。对呀、啊，还在看团团。那
看我这直播间要是没有人进个群的话，我感觉这 PK 蛋都破不了。欢迎九三二哥哥。团团几点下呀？团团下了，你不会也下了吧？翻降息不算息，那个活动打折进去了，我都要吃不起饭了，我都要饿死了。我现在每个月养活自己都难。说打折的话，真的我没有办法打给大家，就是抽个打骨折。欢迎木西哥哥。笨拉拉的菊花。差不多吧，他几点啊？欢迎我的小傻瓜。他早上还是我早上？谢谢流星哥的办卡，谢谢我们流星哥哥。分手中的节奏，谢谢。我也有办卡了，谢谢。传点，嗯，好嘞好嘞，穷游哥，等我下播了我就去弄呀。谢谢我们穷游哥的钻粉卡，谢谢。啊，11点左右就下了。我下播了还会更新的呢，然后顺便在一起往里面传。一个飞机啊？没有啊，没有。我们之前不就是吗？现在都这么难了，我没有办法再是一个飞机了。人家早就是赚粉了。欢迎暴躁老哥。欢迎小玉儿。欢迎熊抱乔乐兹。欢迎绯色的探月，欢迎护哥。本来还以为我买的那些衣服又可以再穿上了，现在发现好像并不能，我还是要穿多一点。欢迎坚持哥哥。刘星哥，你好像很久没来看我了耶，很久没来了耶。谢谢关注。欢迎先生哥，我们休息吧。好。欢迎子小哥。欢迎战人。欢迎大庆哥。欢迎队长哥哥。欢迎过得还好。你不到几点钟呀？我不到一点。欢迎猫气球。欢迎今年工作比较忙啊，
哇，说明流行歌就是工作相对来说都比较的比较稳定了。好多好多人今年好像还无情忙一阵收一阵的感觉，流行歌你是一直在忙哎。偶尔也让自己休息休息啊。看看美女，让自己就是身心愉悦，多来看看美女。欢迎小小哥。谢谢叶松的粉丝荧光棒，欢迎地瓜乐，欢迎车一哥。小星星啊，我们不惩罚了吧？啊，拜拜拜拜！欢迎魔鬼哥，感觉现在随机 PK 有点无聊，还是玩多人比较有意思。先上哥哥的幸福券，五个浪漫花不太好啊，我也不太好。哇，谢谢豆茶哥的钻粉，谢谢我十三宝贝的幸福券，感谢我们豆茶哥的钻石粉丝，谢谢香哥的，确实啊，还可以。红花钱，谢谢我们豆茶哥哥，谢谢香哥的五个钻石粉。有水水没来，他们家谁在上票啊？谢谢我们豆茶哥，大气了。我给你，我们等他回来，我给你发过去了，豆茶哥。谢谢一万。时间要多一点。给你，谢谢马上先上宝贝的。应该砸小花家的，说不定还能出一个。我直接发你微信吧，豆茶哥，我给发给你。欢迎重新的诗人。谢谢我先上宝贝的两个宿敌。好，你们可以站起来了。你干嘛呀？暴击成二。我们就扭腰吧。哎呀，哎呀，欢迎新进来的哥哥。那我们还扭腰吗？还是多人比较猛啊？这不等，这不等水水小姐姐回来吗？他就有钱了，他不需要在了。这不都等水水小姐姐回来吗？我们都不如一个椅子呢。哦，哦，水水是第一哦。呢？嗯呢？那我继续。人都不在，可以当第一。十二个桃花签了。人家还是、啊、人家还是个二十多级的小姐，我们你们这一群大主播怎么混的？月入百万、哦，千金姐的衣服好好看呀！谢谢，欢迎虎哥，谢谢我心上哥的幸福券，谢谢我心上哥哥，谢谢我心上宝贝。花姐，你试试小汽车呢？要不那我也走。五块钱一手的，有没有哥哥我冲了第一的？一的
五块钱的比较划算。哇，哦，小鱼儿又低了。好，牛羊，好牛羊，好，我来安排了。谢谢我心上宝贝的山水初逢，出出出出出。空空宝贝来截胡了，空空宝贝，欢迎小猪蹄子。空空宝贝可以截胡了呢。谢谢我心上宝贝的山水初逢。小公车出车，出缆车，缆车。差点看错了。欢迎烂仔。对呀，没说大缆车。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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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个只能罚两首。什么理解不了？什么东西理解不了？可能是不是因为你今天出了一个难，所以运气不佳了？都开始了，又要怼出来吗？就是看一下能不能出，就是看一下能不能出。谢谢我 CC 哥的树敌，谢谢。哇，谢谢我 CC 哥的笛子啊，波波。我谢谢他们都自觉的起来扭腰了吗？没有，鱼儿刚刚比你高，知道吧？哦哦，所以我现在还坐着干嘛？你坐着好像还挺稳的呀，你坐在那里、啊。那可不，我可乖了，每天进门就下载支付宝。这个衣服倒是，这个衣服不会那个吧？真的是，稍微白一点。欢迎玩笑，欢迎啊。谢谢我 CC 哥的笛子。谢谢我天空宝贝的夏日火箭，感谢我天空宝贝。哇，嗯，谢谢我 CC 哥的九个笛子，我的天。好，我们干第一，就直接我们干第一，直接让他来个。我们直接来个血战局。谢谢我 CC 哥的笛子，欢迎星星两个哥哥。Oh my god, oh my god, 卷起来了呀。感谢关注，谢谢关注。哦，谢谢我空空宝贝的星空丘比特。他这个声音拉的好长啊！谢谢我空空宝贝。嗯嗯嗯，水水把他秒了。好猛呀！谢谢我空空宝贝。家有没有宝贝呀？我也想有宝贝。我们家有个宝贝七七。好好看哦，好好看哦，哇哦哇哦，我的天，我的天哪，哇哦，打起来了吗？我去，谢谢我 CC 哥，天哪，我们可以休息了呀。哇靠，我们刚刚第一吧，让水水拿，让水水给药费，让水水给药费，我们刚第一，打起来了。谢谢我空空宝贝，谢谢我空空宝贝的竹篮球飞机。谢谢我CC哥的飞机。谢谢我空空宝贝。哇，你们家疯了。哎呀哎呀，我去，哎呀我的天哪，还在上啊！妈呀，对面的哥哥，我们直接拿第一。完了之后，水水就给医药费，我们不用给。谢谢我，谢谢我心上宝贝，谢谢我空空宝贝，谢谢。谢谢我 CC 哥，哇！谢谢我 CC 哥的25个火箭，不是25个火箭，25个火箭。谢谢我心上宝贝，谢谢，谢谢我空空宝贝，谢谢。妈呀！哇，要追上了呀，他们家。
哇，谢谢我 CC 哥，谢谢我 CC 哥哥。那就有钱才卷得起来，知道吗？卷的有钱人是你们自己。谢谢我 CC 哥哥。哇，感谢我 CC 哥，谢谢我 CC 哥的29个飞机儿。我们感觉几个就是看戏的，我去。谢谢我空空宝贝，谢谢我仙山宝贝，谢谢。哇，这个怎么那么黑呀？养出千年香手了。这个小画家怎么那么黑呀？小画家也黑。我白天30出了平台相望呢。感谢我 CC 哥，你就别再说了。我们家试一下那个吧，我们家试一下小画家吧，要不我们出个5000的，把他两个都秒了。哎，原来我才是看戏的，你人家都要出5000的。你起开吧，我的分最低好吗？现在什么？这是？哦，我以为出了个。目前我家的分最低，哥哥们能不能把我的分往上挤一挤啊？谢谢 CC 哥的白鹿相守，谢谢我 CC 哥。已经白鹿相守了。我们家有没有哥秒了？哇，谢谢我 CC 哥的白鹿相守。对，阿飞。欢迎侯瑞哥，欢迎。谢谢我 CC 哥哥，谢谢。我们家倒是从来没有砸过白鹿相守，哎。我们最后守吧，好怕他们最后抽个卡就完了。万一小场面都坐下，这瑞家你看一直在上，他肯定会。他又在砸东西，他肯定会守的。谢谢我 CC 哥，谢谢我宝贝 CC 哥哥。欢迎荒年帅，欢迎原来是阿浩。啊，我们守个塔吧！感谢206哥哥的关注。大泪鬼啊！还有最后7秒了呀！欢迎菜狗子，欢迎！哦吼！哦吼！水水是第二呀！谢谢我 CC 哥，谢谢。欢迎找到泪光。好吧，一儿罚吧。欢迎自演自夸。玉儿已经在沉浸在快乐中了。谢谢我心上宝贝，谢谢我空空宝贝。嗯，爱你们。嗯嗯嗯，你确定这小花家能出？妈的，他那么黑，我觉得他要不出，我们就不搞他了。他是真的没有花好月圆好出哈，小画家跟我杠上了。之前的小画家一个1000的都没给我，一个5000的都没给我。我们罚什么呀？然后换那个花好月圆了之后才出的。那你们就去。做个啥呢？嗯，是谁有虎的关？我们就唱个葫芦娃吧。好，葫芦娃就是我捏姐吗？我捏姐会。哦，葫芦娃什么叫我会？真的是你们看着我捏姐，看着我捏姐怎么来的？喝水唱葫芦娃，看着捏姐怎么做，然后你们仔细看喽，别走神喽。啊，站起来吗？啊，站起来！喷水呀、啊！对，就是这样。就葫芦啊，然后喷出来是吗？
对，笑死了他。哦，太行了，太行了。得喷出来了，我地毯不是湿了？我的椅子都湿了，别说地毯了。葫芦娃，葫芦娃，我可以不受惩罚吧？嗯，你肯定不错，你肯定不做啊！你给医药费，你给做什么？没事没事，你给医疗兵儿。欢迎木槿，欢迎就米优啊、丽雅呀、接力呀、我那姐他们三个人，他们四个人做。啊，不是，要站着。对。欢迎太空摇一摇，欢迎葫芦娃。都不怕啦啦啦啦，葫芦娃。是吗？啊哈哈，杰尼。爹爹这个我有感觉，你们在大口吃吗？在大口吃吗？他们都在大口吃，感觉我都唱不来了。啦啦，我在干嘛？好妹吓了一跳。我在地板不能挨雪，我也怕喷到，就是然后我就喷到旁边去了。啦啦啦啦，扫扫二维码，随时随地看动画。这个是惩罚，一来就喷。欢迎小小宝，欢迎都没有碰到你们脸上。晚上好，走了，晚安好，多少个拜拜。你们在大口吃领啊，拜拜拜拜。欢迎小公主，下次应该罚就是对着镜头喷喷你们脸上。听你都教完了，怎么把要卸载了？别啊！先写水水的爱，不客气，要客气一下。欢迎彭小马，怎么又好说话了？什么东西？哪儿偷懒了？他没有偷懒。欢迎泽泽安。啊，对呀、啊，太多肉了吧？吃太好了。哟，丽雅这一声直接把我耳朵给我惊到了。啊，是吗？离远点。为什么玉儿要戴个墨镜啊？因为我眼睛肿了，过敏了。欢迎游戏，欢迎。哎，早早了，我其实我也过敏了，不能化妆，主要是。我也不能化，但是我还是化了，化了很，就化的淡一点。我过来的话太远了。欢迎小辉啊，欢迎甜心酱。欢迎5689，欢迎。谢谢山哥的小风车，爆破车，一玩一玩就直接清空我们的背包，真狠你们。好，他现在应该上不了了。欢迎谢谢变成了十个荧光棒，30.6块了呀，还不如那个呢，还能出一半，还能出5块，30还能变成15。欢迎几个迷彩，这个炸弹坏起来了呀！
水水姐，揍玉儿这一把随便揍。好，水姐你随便揍这一把。我们都开局了。我们估计也扑空了。欢迎有点孤单的麻瓜超，欢迎哥哥。我们开个局儿，来个小飞机儿开个局，我觉得小飞机儿就能打败他们了。一个小飞机儿就可以打败他们了。还有不？火箭的有，朋友跟我们有火箭的。超火还没有弄呢。我们要开个局吗，总裁？超火咱们还没有弄的。欢迎先生哥哥。春游哥你要不要冲个火箭、啊、花甲1100出了三个，好，可好出了，到时候有超火了太黑了吧，这他真的比花好月圆黑好多啊，我感觉什么东西啊，这个小画 家小画家白一点，欢迎玲珑，欢迎笨嫂子，再拉你一下呗，你得春游哥，你得就是不到一个火箭了才行啊。你刚刚不是开了个钻粉吗？然后你再补剩下的就可以了。童谣录也是新的，欢迎潇潇的快乐。我们有没有小飞机开个局儿啊？让他们站起来。感谢雪哥哥，谢谢，欢迎念心哥，感谢哥哥的班卡，谢谢，我现在就去睡，感谢哥哥的班卡、啊、哥哥、嗯、谢谢，对的对的对的，重阳哥是的，又要玩，是的呢，玉儿你也没睡好，下播不好吧，第三瓶，今天第三瓶才三个小时，我要熬六个小时多，六个半小时才能下播，那酒吧要少点多少，我看一下哈，看一下你今天这个数字是写关注，我们有没有人给我拿个第一的，让他们站起来，早知道是上一把的两个王者，这一把气都没了，直接开连续开个三个月的钻粉就 OK 了，我们打一把王者好不好，谁跟我来个玩王者的局，准备休息了吗，嗯，行，欢迎阿泽哥哥，水水你把人头抽一下，你的福星就满了，他们都打空了啊，是吗，嗯，开局了开局了，我不知道耶，加个财吧，这感谢哥哥的关注，谢谢哥哥，那再拆一包烟，谢谢你哦，这个男人帅气的很哦，商量一下下播我们再清、谢谢哥哥，再开一个钻粉，我再清你再试试一下，天，我们家都还没开始呢就炸干了，真的是还没开始呢，但是已经四分钟了呀，休息了呀，杰尼、嗯、刚刚还有三十秒、嗯、哦什么三十秒？三十秒给你举个鬼哦！身体被重游哥好像你是在续费一个，然后再刷个飞机就好了。哇哦，谢谢续费一个，然后再刷个飞机就刚刚好。极速浪漫，看到没有？看到没有？跟爹爹姐一起妥妥的把你们拿捏。谢谢这个男人也太帅了吧！我只能干点小的，你们那都是大局，咱们就是只能在旁边打打酱油。感谢哥哥的极速浪漫，谢谢极速浪漫，是不是那个现实礼物、极速浪漫是那个爱的套套，嗯，谢谢哥哥的套套，哦哦哦，哥哥要不再来个套套吧，我想要那个套套、那个、哥哥我们可以来个套套吗，我们来个套套，我们就拿个第一了，
晚上吃晚饭的时候拆了一条。欢迎 KK 一样来个套套，我们让他们做惩罚。我没笑什么呀，没笑什么。来个套套，来恩特，来恩特。要不我们也套套是什么东西啊？爸，就是极速浪漫爱心套餐是吗？对对对。欢迎曙光哥、嗯，谢谢哥哥。我们要不来个套套打他们？欢迎无言弹水，阿姨没那么简单。欢迎自觉，欢迎啊。看，我就说这一把100块就可以拿捏了不？那可不。但凡我的队友有个一人一张饭卡，我们就能拿捏对面了。欢迎默默，欢迎啊，欢迎默默哥哥。但凡那不是没来吗？谢谢31个的 L 系水。欢迎音霜，欢迎余生哥。我们能不能再冲一下？谢谢，马上就超过了。谢谢转转飞机，不对，还差一个飞机。谢谢，就是差一架飞机，就是一个一个100的，然后一张办卡，谢谢，然后就砸那个什么，砸那个什么小画家出个办卡啥的，不就是有一样的敲了吗？哎，怎么还没升那个牌子？是不是？差点的。在宝宝哥踏青游园，应该是吧，应该是，我觉得好像那里好呀，陈佑哥，你砸一下不就1毛钱了吗？可以的可以的。然后一张办卡，欢迎我在我的喵呀，相当于一个飞机不就是了。我来看看，确实还原了，抽奖都还原了。欢迎五哥，欢迎，欢迎灿灿。哇塞哇塞哇哇塞哇塞哇塞！啊，我还以为冲爷哥会冲在 PK 条上，哎呀。欢迎我在等你呢，欢迎诗心哥。刚刚那一局打，那我们还玩吗？是散了还是再玩一把呀？都可以。结束了，姐妹们。好，拜拜。新版老头子。好，拜拜。你发吗？你罚他们吗？杰尼，这就不罚了吧？两百不罚了呗。啊，那我走了，拜拜拜拜拜拜。拜拜拜拜，欢迎你别闹。我今天起床真是起早了，好困啊。欢迎虎哥。지금너에게갈게。欢迎小辉啊。I don't give a single fuck. Nah, nah, nah. Don't say you're sorry. Then P 间再补，可以呀，可以呀。这样我就有分了。
欢迎组小心。七七在捡瓶子，欢迎哥哥。现在没有多人，我们要不去单人连一把吧？你去连把单人吧。你今天头发好顺滑呀！后退看看。Hello， 你好你好，我玩点什么？我们要不扭个腰吧？哦，我只有五分，我扭不了，我有浅蹲吧。欢迎乐哥，好，浅蹲也行。嗯，乐哥晚上好。你要看我全身吗，陈友哥？我今天穿的是个衬衣，不给他看。啊、为什么？春风哥，你要独占我吗？这是要独占我吗？谢谢马哥，欢迎红柚子。发现我的360怎么都卸载不了啊，真的，我想把这个360卸载了，怎么把电脑上的360强力卸载了呀。跟个牛皮糖一样，怎么卸都卸不掉这360。Follow me, come and get illusion. Honey, bet, some camera.
know the water should be when you're dizzy. They can go to the beach. 너를 놀려보 이상 못한 순간 등장하지 불쑥 처음 보는 스타일 뭐 모른 탐에 너의 약점에다 해 It's so funny 한밤의 party 널 끌어당긴 알아도 막을 수 谢谢我 쌍林哥 쌍音谢谢 好谢谢我 쌍林哥 小风车谢谢 Follow me 朋友哥是不喜欢我这个衣服吗？还是太喜欢了，看到入迷了呀？欢迎走吧的小迷弟，让我蹲了六分钟呢。欢迎肖文亮，欢迎文文哥。好像说小画家比较白，哎，我也想戴个墨镜。谢谢穷游哥的相应喜，我们休息吧，休息吧。欢迎子辰。狗给我吹的歌都挺好听的。
지금너에게할게谢谢你哥哥的关注啊。那我就唱了，拜拜吧，拜拜。欢迎暖阳哥哥。我发现就是今天开了这个美妆，好像跟我还挺符合的，之后上班都可以稍微化一下妆，不用我每天化那么久，好像你们看不太出来。欢迎眼哥。欢迎蛮哥。欢迎男胖子，谢谢男胖子的心相印，谢谢，谢谢男胖子的心相印。欢迎牛哥，欢迎哲哥。我突然间好犯困，好痛。享受哥哥，让所有思绪散去，我们的故事还未完待续，距离逐渐远去，所有努力全都是多余，带着遗憾和留恋吧，在各自世界里，或许要错过你才是最后结局，当作是
欢迎白鱼黑。欢迎苏雨哥。听歌听得让我更犯困，谢谢大智若的关注，谢谢。但是实在不想去随机连麦了。可能偶尔开始又会再想念。真的上瘾，十一点半。和你的那天，可能留下温度的是摸着你的脸，可能你只是想能够陪在我身边。爱到了尽头，妹妹在吗？妹妹。他在玩手机呢，明天要回家了，想个二胎。他穿着睡衣，我觉得他应该不会来上镜吧。他穿睡衣。张小胖，哎，我脸上还是有点痒，很烦。
无所谓死生中，爱不是非得要长相厮守。是闷的可以带你试试草莓冰淇淋，如果你有一点坏心情，我为你的小抱怨舞曲，听到这首轻松的旋律，好像吃了夹心巧克力。当我偷看你，当我偷偷的想着你，像是深奥的问题，我们的爱情是丘比特安排的游戏，还是月下老人他傻傻分不清，你说躺在我的肩膀有心电感应。晚上好啊，哎呀醉了，欢迎入睡哥，白衣仙女啊，什么仙女啊，拿什么仙女啊，这个 TT 老踢我头发啊，哦，头发都粘掉了。欢迎偏曲哥，我们也开始收拾东西了，明天要回家了。暖暖的放晴，却期待下一场大雨，我和你撑伞，明天要回家了，我要一个人了，没有人陪我了。啊，不要碰，为什么小画家今天很黑是吗？现在雪哥他只喜欢玩幸福券，看老觉得幸福券玩的老好玩了，打微信留下，我把他叫过来吧，看他能不能就是愿意加你的微信，然后把他叫过来吧。黑兔了，哎呀，还是幸福券比较幸福吧。看来你化身狗来陪我，单身狗吗？五千出一百，不至于吧？这是有史以来最黑的吧？五千出一百。跟金老师。爱的游戏还是月下老人他傻傻分不清，你说靠在我的，你前几天敲了不知道，我最近都没播，这几天都没播。我们的爱情是两颗星星眯着，好像我没播的时候，我看雪哥也在抽，他没有跟我说黑呀。看那个暴击之王是不是前段时间太白了，然后这几天就开始飞了呀？雪哥好像没有。哎，欢迎战神哥，真的宠物狗陪在我身边多香。那我觉得我还是比较需要一个男朋友吧。狗子的话我还得照顾他，男朋友的话就是他照顾我了。三百出了一两句越想越气，说不定他们白黑的时候就是你白了，入睡哥。点了丘比特1400多，
那你出了吗？就是说，欢迎活在梦里，好困啊。我困死了，不知道为什么最近老在犯困，睡多了也犯困，没睡够也犯困，天天犯困。任风将它吹到未知的地址，总有人能和我感同身受之至，他会读懂我写的这段故事，还记得在我能够记事的时候，记得所有幸福陪伴在我左右。发到最高了一次，我生命中最美好的时光，我也发现了，我整天扯着父亲一手拉着母亲衣袖，可是生活总是充满了各种悲剧。帅哥你这次属实是我见过真上头了，还在继续一场突如其来的变故，花光了家庭所有的积蓄，那是终。欢迎安我西，欢迎雪哥，出来你就卖了。雪哥晚上好，欢迎护哥。难怪我就说没有听到上次你说出丘比特的事情了。 Hello Hello 雪哥 Hello， 谢谢雪哥的荧光棒，你心里又平衡了。是谁一个吧？欢迎飘雪人士。待会雪哥试一试就知道今天到底是个什么情况了。到底知道就是今天到底是小画家黑还是那个幸福券黑了。我看电影那天晚上抽的啊，等风来，哎，我就说没听到你说呢，我还以为你是前几天抽的。幸福券那个优雅树敌不要抽，优雅树敌。昨天雪哥好像跟我说要抽那个返场的，然后黑了一点点。在天空之外，自由和爱情，哪一个会更难释怀？ 3D 效果哇，很好看吗？喝了几百。丘比特，你说捉弄丘比特吗？哦，星空丘比特啊，新的这个啊，甄选精品啊，没见过。丘比特黑了，快满了。你是哪个丘比特啊？他出了一个精品的丘比特，返场礼物。谢谢我们雪哥的幸福券啊，我没见过，好想要。我就说好像那个卓浪的没有什么 3D 效果。谢谢我们雪哥的幸福券，哇，谢谢我们雪哥的星空丘比特，我截到图了，我手机截到图了。谢谢我们雪哥牛批啊，十年就出了。谢谢我们雪哥，谢谢我们雪宝宝的星空丘比特，谢谢。这不是十年出的吗？这刚刚是十年出了呀，200块钱，我一下手机就截到图了，牛批牛批，你快满了哦！你之前垫了那个是吧？普通的丘比特垫了，雪哥垫的是普通的丘比特，那他点这个必出啊，真好看，我截了一个大图。不过我
我好丑啊，我给自己觉得好丑，我给我自己觉得好丑啊，真的很立体，这个特效还可以，属实可以。点了1400人麻了，你回了血之后可以再继续啊。啊，谢谢我雪哥的摩天轮，赠予为数不多的 3D 礼物，这是我，那你说为数不多，我这是第一个收到好吗，第一个收到 3D 的，谢谢我们雪哥的摩天轮，谢谢，嗯，哇，谢谢我们雪哥。哎，我还差几个人头哎。嗯嗯，好好，我都没有叫人头，我在努力的凑贡献值啊，就是一晚上在努力的凑贡献呢。我超喜欢你，超喜欢你，不能分离，我只相信。谢谢我们鞋宝，欢迎星辰哥哥，一会儿打条上。哎呀，你知道吗，今天你们不在的时候，刚刚跟他们连多人，他们好猛啊，他们多人好猛啊，真的贼猛了，真的贼猛了，他们多人就是4000-5000这样子的在上月儿家跟水水家里面吃医药费啊，我吃到了我吃到了，我吃到医药费了，掐到了掐到了，我现在打就是打那个多人才打得起来，我单人 PK 打不到，就是打不起来，还有猛的有啊，我掐了一个60多块钱的红包，这俩不认识，水水跟玉儿，小玉儿就跟我们等级都差不多的在一块玩，像我们难道还能跟大主播玩吗，都是跟这些熟的在一起玩，欢迎棒海哥，他们前面也在谢丘比特，应该也是抽到了这个星空丘比特，水水也是，小玉儿你应该也知道啊，都是老员工了，连到小猫了，小猫是下午档播的那个主播吧，他家好猛的，我感觉那个小猫跟之前有一个主播可像了，他也播得很好，就长相特别像，然后也播得很好，叫什么我忘了，也是下午档的。最近播晚上档了，不太下午档播得老猛了，家里大哥超多哎。最近还看到一个主播叫奶糕吧，小奶糕，他播的也很好哎。下午档的有几个主播，能留20天，要是给我们雪哥一发入魂就好了，一发入魂，三超地当然能，牛批了，牛批了，牛批了！欢迎傻小子。我也转下午档出播吧，我也去转个下午档播吧，不播白天了，播晚不播晚上了，播白天吧，我也播白天吧，我觉得我颜值是没有问题的啊，可能晚上人太多了看不到我哎，那个小猫他播了多久了，我感觉他没有播多久，之前都没见过他，然后突然间就刷到他了，一刷到他就很猛，对，这个还有一天，我刚看到现实还有一天，欢迎
文明观后，说很难得现在舞蹈区就是家里面这么多大哥的主播，真的真的很难得了，现在半年多点，哎，可能就是运气来了，挡也挡不住吧。就是，欢迎随风哥。小猫就是个小元旦，你怎么见逢谁都叫小元旦啊？你逢叫我妹小元年。欢迎永远的陆山君啊！我上周又是个一星了，怪我不努力。上一个星期又是个一星。欢迎泡沫爱情。我连到小猫，怎么可能啊？我随机的，真的很难得连到等级高的。对呀，我感觉其实啊，就是整个舞蹈区吧，别说晚上，整个舞蹈区吧，感觉好像跟我这个等级的大家都是在熬，就都挺努力的在拼在熬。他好像六十多级吧。欢迎寻欢哥，感觉真的猛，家里条件好不好跟等级没有任何关系。欢迎南岸边青，我也连不上，比我猛的太多了，比我猛的太多了。南妹儿他们那些就是完全不在一个阶，在一个阶层的，对，差太多了。而且你没发现我真的很少随机吗？我现在真的是越来越不想去随机了。我有点害怕去认识新人了，总是在玩得熟的几个人里面玩多人这样。其实随机 PK 可以去认识一些新人，但是我感觉我慢慢的我是有点害怕，真的我是有点害怕，对，也会觉得挺无聊的，确实是的，都不认识啊。对，但是随机确实可以吸一点就是人家家里的粉这样子，或许在别人那里就是从来在看的，突然间就看到你了呢，就欢迎阿巧。我现在都不善于去表现自己了，可能懒了吧，我可能是越来越懒了，真的越来越懒了，是老司机。欢迎虎哥，欢迎我叫中月。看到久了就知道了。我跟雪哥都是就是蛮像的，就是好像就是我们俩都是活在就是自己的世界，可能就是性格都是比较孤僻一点的，没有特别擅长去交结一些新的朋友这样子。就自己做好自己的事情，没有你不知道的。
因为雪哥他的眼里只有我，只有我。欢迎喜来乐吧。好嚣张啊，哎呀，这点自信我还是有的，还是有的。欢迎木马，最萌的旭旭宝宝是吗？我感觉好像就是斗鱼的游戏主播也都还好了，没有之前那么，可能是我真的不看吧。欢迎鱿鱼，欢迎狂妄哥，不是一个级别。三个女人说了算谁啊？谁呀、啊？不过还是之前的什么斗鱼那个三什么吧。他们三个的老婆啊？还有这种说法？还有这种说法？三个的老婆，好吧，我真的好像完全不知道哎。那我知道旭旭宝宝他的榜一是他老婆，欢迎欢喜的麻辣烫。榜一他自己不是他老婆吗？别觉得大直播容易，我觉得就是男主播确实不容易，但是女主播还是就运气好的还是蛮容易的，我觉得。腾云广告，我之前也打过比赛，我打比赛的时候也自己也会就是拿钱出来打比赛，都是这样子的，也得哄着榜一。工作嘛，不都得这样子？黄昏永远。欢迎狗子队长，还真大哥。幸福生活。所以今年版吧，看十二点。榜一睡就是陪老婆睡觉。
连不到人了都。Hello，Hello，Hello。我们玩什么？我们该睡了。你今天一天没都没睡过是吧？扩胸吧。好好，可以。没有多人哎，没有多人哎。谢谢龙哥的六七个小时，今天下午播了，没有多人，现在两个小时，打那个比赛不是一个刚好六个，那是因为我参加比赛参加的很少，因为有大比赛之前有，但是我真的我没那个钱，我自己都没那个能力，打不起。哎，我的脸跟冰冰比起来好胖啊，我的天啊，平常就是拉我多人的那二只没播，然后啤酒也没播。就没有人预定拉我多人你不割龙哥行不行？龙哥还没娶老婆，你都已经娶老婆了。哎，没心没肺。欢迎天空哥。水哥你肯定不认识啊，谢谢水哥的 N 啊，输第一，谢谢水哥，火速艾特一下恶爹，真的我觉得恶爹会有一个飞机，龙自己也没有吗？水哥你要是早想一下，早几年，早三年你应该认识，但是你就遇不到我了。欢迎中国小子。好，第三。我都没记，没看这些。哎，那个时候是不是他是武汉人，他都不给我刷个飞机，是不是都不得了了，120190的时候啊，是不是190啊，你说能说是不是190啊，那会儿我记得他们家有一个人很红，你有事你就说吧，然后就是他的总榜一，为师让你畅所欲言，190的时候吧，不对，我昨天播了不止，我昨天不止播了六个小时，小龙，我昨天是播到，我昨天是播到三点钟的，然后我下午又播了四个小时，就是七个小时，再加上现在两个小时，我播了九个小时今天。事实证明，我他妈就不应该播这么久。哎呦，好困啊。你给我刷个飞机，我告诉你。欢迎尹少哥。你给我刷个飞机，我告诉你。事实证明是不能熬夜的，熬夜是没有用的。欢迎路人哥，一本正经。
Ain't this what you came for? Don't you wish you came more? Girl, what you playing for? Come on, come on, let me kiss that. Ooh, I know you missed that. 我觉得我们这个小区真的素质太低了，我真的想搬家，真的，我真的想搬家，我真的是不想再住在这个小区了。哎，别人是年度摆烂，我们是天天摆烂。昨天雪哥你还问我那个什么意思，大喷中什么意思，就是摆烂的意思，你竟然不知道。什么为什么？你要说哪个为什么？因为人家实力相当啊。Round two now. Work it out, then we cool down. Cool down. Baby, tonight's the night I let you know. 欢迎袁飞。哦，小区啊，就小区就是能看，从物业群里面就能感觉出来素质很低啊。这么热的天，我跟你说，出门就是很夸张，真的，我跟你说，出门空调都要打四个。我不想喝酒，我说我打了瘦肩针不能喝酒，一个礼拜不能喝，没有限制。哎，我觉得我的脖子打的那个嗨起好像没有什么用。我们等一下吧，开个双倍卡，还是有印子。等一下十二点要不要开个双倍卡？还有两张白银双倍。你看好多好多人的名字都是跟武汉有关，真的大恋武汉。没那么快吧，眷恋武汉，我要改个我武汉。但是我的说话我确实没有武汉的口音，这个倒是真的。能持续多久不知道，反正下个月要去再打一次，然后瘦肩针也要三个月后再去打一次，先随时反正一个月打一次。我要不要开个双倍卡呀？欢迎我小哥。看我自己吗？我感觉开了就是好像最近没什么人来打卡，我的卡要等到九月份才过期。山竹怎么又不见了？还早呢，周五或者周六开。好吧，那就周六的时候再开吧。还有那个心动套好像，哎，还有那个心动套，哎，那个还是有的耶，那个也可以。哦，我仙宝还没有睡吗？我的天啊！欢迎不说话。你还没有睡觉吗，仙宝？找到了喝酒前的影像图。对啊，其实我就是这样子想的。我与其把钱花在那些地方，我还不如把钱全部花在这些地方。我现在活期还剩2000多块钱，我觉得最后一天月底没问题。还好我今天回来播了，不然我就看不到这个了，是吧？欢迎奔跑的蜗牛。你说我2000块能不能撑到月底啊？还有21天啊。2000块可以撑到月底吗？请问。
雨天啊。那我错了，拜拜，拜拜。能放20天，好像也是啊，但是今天我一回来，雪哥就抽出来了，还是得我在播的时候比较旺雪哥吧，可能我在播的时候比较旺他。谢谢雪哥的荧光棒，欢迎小情人，又是新的一天了。谢谢用户的关注，谢谢。因为很想找我冒香。我给你爆香，我给你爆香到抽出来为止。欢迎亮亮。这么大气吗？对，就这么大气，是的，抽吧。全部爆箱啊，对，实在爆箱不起，就是那个粘人带盒都给你。好怪啊，这句话粘人带盒是什么意思？欢迎威严自在。我最近老跟我妹说要瘦要减肥，然后她就说那就早日祝我瘦到就是粘人带盒就5斤。我就把这句话给学到了。这个多人哈、啊、Hello 把自己邮寄给你吗？啊，对，直接以身相许，就是说给你卡出去了，很卡吗？欢迎一个瞬间。Hello 三两 ，Hello 米儿 ，Hello 晨晨，欢迎用户哥 ，Hello 啊 ，Hello， 现在怎么不说话呀？现在你怎么又开始嘚了？水哥，你待会儿没超过3天是吗？想看看我妹吗？今天要回家了。Hello， 反正我知道入睡哥是想看的。不然之后可能很久都看不到，可能一年都看不到了。哪吒闹洞房，哎，我两家会先一家两家学生。哦，好，明天下午就回家了，起床，然后他就要回家了。所以你不爱手机看 DJ 手机确实卡关了呀，手机确实卡。真卡，我叫你错个一毛钱你都不凑，不仅卡。你就给我个荧光棒，叫你搓一毛钱都不凑。容易掉。五 G 牌子，你搓搓人头，估计得2-3年才能升牌子。都行啊，都可以呀、啊。不然你这五 G 牌子一直都不动，不然都不升了。已经开局了。谢谢我们雪哥的心片。谢谢我们雪哥的心片。谢谢邦邦的钻戒，谢谢。小对，多少钱的业务呀？连着应酬4天。屏幕小。谢谢我们雪哥的心片。欢迎陆星河。谢
谢谢邦邦的钻粉续费一个月，谢谢邦邦。能给我机票吗？万一分红呢？谢谢邦邦。我480万，我去。Kiss kiss，啊、嗯。那得有人吗？不知道哦，你去看看吗？谢谢星河的浪漫花束，只有我一个铃铛啦，我不大了吗？谢谢花花的小花姐。小安 EZ 是好起来了吗？嘟嘟嘟！完了，还是我们把三星人头凑一凑吧。我们把三星人头凑一凑吧。谢谢星河。我们差一个，我们把三星人头凑一凑。七仔，是让我们雪哥的新年愿望吗？我们把三星人头凑一凑，我们差一个，我们差三个，我们差三个，差三个。谢谢沈小的小画家心心相印，谢谢沈小。我们最后一名啦！谢我们雪哥的优雅树敌。哇，谢谢木槿的钻粉飞机，谢谢木槿 ，kiss 天天，嗯。你抽名票了吗？嗯，谢谢木槿。嗯？嘟嘟嘟，与你是哪位？与你什么与你？与你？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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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恭喜是哪三级？亏了。一个水友，你在很多地方看过他，有个鱼你、啊。这两天黑了吓人。他什么白呀、啊？是昨天深更半夜的那个人吗？等级是十多级的那个吗？小皮皮吗？不是，不是啊。欢迎鲁天，主要是在嘉悦那里。欢迎南亚，欢迎南亚。谢雪哥的幸福圈。欢迎南亚，晚上好。都不白猫。哎呀，我都没有看到雪哥出呢。展翅高飞之前，别难到达。小阿姨玩手机都玩困了，这100块钱是无法跨越的鸿沟，是吧？快了，你们快追上吧！我理解，你们快追上来吧，是有点困了。我看他有那位的关注。谢谢邦邦的鱼丸，感谢点赞，谢谢。来到梦屋就很费钱，谢谢点赞。就上气球了，我都可以，太萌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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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我偏爱的气球。我们可以抽一下我们的超粉任务啊，抽一下飞机跟办卡。好帅，好帅！
谢谢我偏爱的踢球。我们过一星了，过一星了。谢谢我偏爱的踢球。谢谢我偏爱的踢球。啊，我直播间这么黑吗？没事吧？欢迎无名氏，欢迎无名氏。咋没看到一个呀？我不是本地的，但是我在重庆。应对，我一个都没看到啊！嗯，你去睡吧，你去睡吧。欢迎木槿。恭喜雪哥，恭喜雪哥获得丘比特。黑木槿，终于看到出一个了。晚安，晚安。Give me a little touch。好害怕呀，这么黑。看有三个吗？出了三个吗？我刚刚在蹲起，我没看着。晚安，晚安，做个好梦。这个2000不到点。欢迎白开水。它确实有点黑啊。谢谢谢谢你一直想问个谢谢三色超火，你一直想问一个是为什么为什么为什么吃吧，咱们吃吧。为什么？谢谢你猜我几点来的。欢迎姐妈，谢谢让我有关注。哎呀，我不想吃啊。不如我们当个第一吧。你咋不问呢？你要问什么？你咋不问呢？谢谢可可，谢谢点赞。出来问题，当第一吧。没有翻转红吗？有没有争议呢？是吧？欢迎孙老师，我弹幕屏蔽了。嗯，雪关没有啊？你刚刚没雪关，应该是关了吧？你刚刚没有看到你那个弹幕，你就说你要问一件事情，然后就没有了，然后就没了。就没有了。好，我们发挂弹幕吧。挂什么？你就发个挂弹幕吧。守护全世界最好的偏爱哥哥，挂两条吧。偏爱是吧？啊！天哪，小童家不说话，我都不知道他在这个局里。没有，我在吃饭。我就把麦闭了，我吃饭呢。怎么怪上门起？那这医药费是谁给啊？我给吗？两家过。